也是一个全都崩，连我自己也崩了。你很喜欢吃红啊？不多 BB， 直接把 W 给上。我们 ADC solo king， 哎呦，我们岩雀是小乐岩呢。好，换岩雀，这波也是直接嘎了的人，只要不被抓就行了。咱们这波老实点。 这波绝对过分了，单杀，哟，三条路开花，兄弟们，这个血量我没机会啊，他会闪现了，我非把点他丢出去，哎呦，兄弟你搞笑，我这么相信你，他妈过去扛，你这样对我，尬住了，尬住了呀，兄弟，五路结吧，四条路全结吧，吃一个虫子不着急，位置嘛，我没时间。 看这把咋办吧，也是一个全都崩，连我自己也崩了，劣势有点大，我们先玩，不要急。哇，他连惩戒都没有，不想说，先撑个六级再过去。飞过头了呀，哥们儿！ 不好上，别追了，可惜了，我在打红 buff， 过不去了，看看怎么办吧，我野区好像没了，太舒服了，哥们，省个点蓝，这波我在靠。 他变神了，哎，这个不是搞笑，拉过来下步。把虫子稍微吃一吃，这虫子已经吃不吃，其实无所谓了，知道吧？但是我们为了不让劣势扩大，得稍微吃点虫子。这种局就很考验心态了，兄弟们。其实已经跟实力无关，看对面能不能因为优势很大从而膨胀，给到我们机会。 满血，然后这波回去控野，回去控野野区，上路又开兵了，我赶紧过去，在过去的路上啊，咱们把各位要赶紧就被单杀了。 杰斯没闪现，可以漂亮，我们找到了属于我们的节奏，回去把他所有人吃一下。跟队友点信号啊，他们打野这波还在下路的。我其实是现在还不想跟他们打团，所以我急不了。gift 给了，打不了，真打不了。他们现在确实优势可以说是比较大的。 没有门了。OK， 直接抓死，回去吃野怪。那么下一条小龙，我们就要开始打架了。等我。哎呦，这打的好像有点。 好，连续两波的节奏辐射，走掉。这波下路四个人，我们不打了，中塔人呢？哎。
不是在干嘛？不是都走了吗？这阿贝斯太嚣张了吧！好一只，冲动了吧？大招进，哦呦，打到我了！大招空架了，往后拉。这不够还大招的，不要冲动。火龙有，装了吧，哥们！刚刚你就该死了，刚刚你就该死了，知道吗？就你这小子，杀有点低。哦，不好意思，要翻。不好意思，给到你小姐难了。然后我们伤害很低的，但是跟我跟大家说过啊，比起伤害低，更让人难以接受的是什么？就是我们的伤害打不到的人，所以我们还是会优先选择买移速装备，什么叶子锋刃啊，比如这个竞技时机啊等等。亵渎。我不能 SM 了，漂亮，我没有惩戒，这阿贝是死人还在装，带我躲一下，把这个红 buff 守住，主要是，然后回去大龙，飞镖一丢，直接拿下这个300块。不好意思，我所展出来的强大韧性不是一般人可以战胜的。这一把你应该在我身上看到了我的韧性，知道了我的1000分的含金量。有眼先摆盒子啊，注意点，我们可能会被开，他不怕我们，说明什么？说明无所谓，到直接开。哎，他隐身躲开，炸到我的身身了，他被卖了，不行不行。说明他哥们后面很多人，确实很多人。稍微小心一点，直接过来，落没护甲，落没护甲的直接杀。小龙这边上，我没有冲，去躲开，四个救赎，这个位置并不好。飞镖一丢，看他吧，有 Q。落大招好了，不要杀 Q， 惩戒用了吧？但我这个惩戒用了，容易影响我的大龙。先把真眼 A 了，不要急着去切入，看看后面怎么说。追不上我们看小龙，再等一会儿，这波对面要上了，隐身过来，飞镖再亵渎，我打他不伤害，但他有一技能减伤。小龙没闪的，我没技能，他能跳走。大躲一下，分手往前。被这家亵渎带走，回去打龙。我是1000块钱，我其实不想好定，但他有 E 的，他没有 E 技能的，直接带走，摆个盒子在边缘打小龙，他家有红，但我没惩戒了。你很喜欢吃红啊，躲在这个墙角吃完想飞走。摆个盒子，跳弹先 A。哦，好弹，乐。正愁没素材呢，突然就来了一把。球队的潘博罗思密达，破釜沉舟了，被刺一刀，1168点血。一刀亵渎飞镖，直接打死。隐身过来，又是被刺一刀，947，盒子一丢 ，OK， 守分，一把超烈翻盘局送给大家。